嘿，各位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摄影频道。那好一段时间我没有更新我的 YouTube 的视频，那因为我去了日本旅游，所以一回来之后呢，就接到朋友提供的消息说，那有一对的这个 Banded Broadbill， 就是斑点阔嘴鸟。那在这个地方，那这个地方是叫做 Bukit Larut 的山脚下。那这里是一片的热带雨林，原始的热带雨林。那这里呢是很多鸟类的栖息地。那今天很兴奋呢，那一早我就从槟城开车来到这个太平霹雳州太平的一个小镇。那大约是开了1个多小时。那现在我是在这个 Bukit Larut， 英文是叫做 Maxwell Hill 的一个山脚下的地方。那就在这边附近呢，有那一个 Banded Broadbill， 就是那个斑点阔嘴鸟的鸟巢。那现在这个鸟巢的阶段呢，是那个成鸟在喂这个雏鸟，应该它鸟巢里面的雏鸟应该是体积是已经是长大的，就是比较大的这个雏鸟，所以这个成鸟它回来这个鸟巢，喂这个雏鸟的次数时间是非常的快，所以是一个拍摄的好机会。那这个斑点的阔嘴鸟就是 Banded Broadbill 呢，那它的栖息地是这种热带的原始森林。那平时你在这个地方要找到它，或者是遇到它是难度会比较高。你可能需要用那个 call， 就是说它的声音来重复的播放这个声音来吸引它的出现。那一般上，假如你幸运的话，那它就会朝着你这个录音的声音过来。不过很多时候就是所谓的来匆匆去匆匆，就是说来了一下，然后它就飞走了。然后这样的话是很难去拍到它它的站姿啦，它的比较好的这个照片，因为它来有时候在很高的这个树干上，这个很密的这个热带雨林的这个很高的树干上，所以拍摄的条件不是那么好。那最好的拍摄机会就是像这样的情况，就是有找到它的这个鸟巢，然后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拍摄机会。但是当在拍摄这一类的这个 nesting 的活动呢，我们大家就必须要有一个保持某种的一个准则，就是说尽量不要太靠近这个鸟巢，以干扰到它这个nesting 的活动的和保护这个繁殖会成功。所以我们首先要拍摄这一类的活动，是本身要遵守这一类的这个它的要求，比较保守一些距离，就尽量不要太接近，而吓到了这个成鸟，或者干扰到它这个 nesting 的活动。那现在我已经把相机在这个拍摄的位置设定好了以后，就在
这边等待它的出现。那现在这一对的成鸟是出去猎食，就是去猎取一些昆虫或者一些insect，或者是一些细翼类的食物。它的鸟巢一般都选择建在乔木的主干上，这样可以确保鸟巢和雏鸟的安全。成鸟捕捉各式各样的昆虫和蜥蜴，作为雏鸟的食物。每当它们觅食回来，代斑阔嘴鸟会停留在鸟巢附近的灌木，谨慎地观察，然后才快速地飞到鸟巢喂雏鸟。这些喂食的活动是非常的频密，大约是每小时3到4次。成鸟飞入和飞离鸟巢的速度非常快，必须要使用4000分之1秒才能凝结那一瞬间的动作。现在这个光的质量是越来越好，光是从这个方向照射下来，那早晨金黄色还有很柔和的光线，刚好是照在它这个鸟巢上。那刚才我有做了一些快速的连拍，利用这个索尼 A1每秒30张的快速连拍，通过我这个蓝牙的遥控器，当它来了停留在那一边的时候，然后它一起飞的时候，我就启动按这个蓝牙的遥控器，所以就拍摄到它这一个成鸟带着食物的这样飞进去那个鸟巢的照片连拍。我是以大概是4000分之1秒的快门速度，可以捕捉到这个成鸟飞行的时候，freezing 它这个飞行的姿态，然后进入这个鸟巢，所以很开心的可以拍到这样的一些画面。A1每秒30张的快速连拍，很轻松的记录这项快速飞翔的动作。这些是使用高 ISO 拍摄的照片，画质清晰，噪点也不是很明显。那现在我是在这一个热带雨林里面走动来拍摄这一段的视频。那真的这个户外热带雨林空气非常好，我相信也有很多的这个负离子可以让你工作的这些紧张的压力可以放松你自己，接近大自然。在我后面是有一个小溪，就是一个小的从山上流下来的这个河水，听到这个水的声音会让你感觉不同。所以鸟类摄影除了可以拍到好的照片、好的一些视频，也可以接触这么好的大自然。所以对于想尝试鸟类摄影的初学者，我很鼓励你们去尝试，可以接触到这个大自然的美好的大自然，让你在周末的时候有一个很好的活动去减压在这样的户外的热带雨林散步，也可以
锻炼你的身体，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活动。突然下起了大雨，然后就赶紧把器材收拾了，赶快躲到车子里面。好，那今天这个 Bukit Larut 的拍摄的这个活动就到此结束。那我们明天再见，拜拜。